最近为大家推荐了几个值得投资的英国物业，现时英镑低水，赚取未来楼价、租金和汇率三方面的升幅。 BNO 居留权成为热门话题，另一众港人无论是否真正打算移民，都考虑购入英国物业来投资保值。伦敦整体楼价抗跌力一直都很强，加上目前英镑低水，又有印花税可以减免，令投资英国物业成为最佳的投资之选。如果你是家长，日后可以安排子女报考英国知名艺术学院 Goldsmith、 University of London、 University of Birmingham 等著名的学校。现在先入市作投资收租，日后可以随时移民当地自用。以下落嚟将会播放一段由 CK 创纪环球制作的 BNO 理想居英特辑。英国第二大城市伯明翰是港人投资海外物业的热门城市。伯明翰有六间大学是移民升学的首选。英国第一间红砖大学伯明翰大学在2020卫报大学排名中排行第16位，令伯明翰成为伦敦以外最大的高等教育中心。伯明翰是一个多元文化城市，2013年对外开放的伯明翰图书馆拥有全球规模第二大莎士比亚著作收藏，是英国最大的公共图书馆，亦是全欧洲最大的区域性图书馆。当地文化生活质素高，每年的伯明翰爵士音乐节有来自世界各地知名音乐家和乐团演奏，是音乐界一大盛事。伯明翰交响乐厅是全英国声效最好的音乐厅之一。除了有规划完善的单车径和公共交通外，市内的三个中央铁路站贯通八条当地铁路线，乘客往返伦敦、曼彻斯特、爱丁堡等地非常便捷。步行至新高铁 HS2 车站只需6分钟时间，届时往返伦敦只需49分钟，到曼彻斯特只需40分钟。今次介绍的 The SM 楼盘坐落于伯明翰经济核心地，邻近商业地带及娱乐购物热点，包括伯明翰规划焦点发展的大型重建项目 Paradise、 交通及购物消闲汇聚的 New Street 车站，及混集跨国企业的新商业区 Arena Central。 SM 提供304个单位，主打一至两房户型，单位面积463至904平方尺，当中高层单位可享开扬景色，入场费193万港元起。如果想了解更多的，可以点击我们这个 post 的了解详情去登记，去参加由 CK 创纪环球举办的英国物业展销会，将会在今个礼拜六日8月22日和23日上午11点至晚上6点，在金钟道88号太古广场 JW 万豪酒店举行。到时见。